那你要是想做癞蛤蟆的话，你是不是想说的话比较多一些？不知道这样子说对不对，就是有一点点的被虐倾向啊。我其实很享受去追一个人，因为我感觉我其实更偏向于后者，是因为我觉得我是一个比较卑微的一种恋爱观。你做白天鹅的时候，你是不怕失去对方的，可是你做癞蛤蟆的时候，你是很容易失去对方的，对不对？而且会很痛苦。对。那你怎么办？这怎么办啊？那怎么办啊？虽然没有感受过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会很难受吧。如果我是那样子去追一个人的话，然后很容易失去，我觉得我一定会很难受，心里面会有种就是感觉给了很多，但是就会有种平衡会有点失调，我觉得。那怎么办呢？这怎么办啊？你没有经历过这种事吗？没有，就是感情是比较空的一个人。我有一句不成熟的小建议啊，人生其实都是在错过和失去一些事情的，所以没有哪一种错过是特别惨的。我经常这样自我激励自己。那我想问一个问题那你舒服吗？这样？我不快乐，但是我认为没有束缚的人生。因为你这样想，是因为你是觉得人还是得不停往前走，所以才这样想，是吗？我觉得是没有勇气去死，就要好好活着。明白。你独处的时候会做什么？听歌比较多。听歌比较多。我有一段时间，我大学时候，我完全放开自己的时候，我是一个特别容易嗨的人。每天在宿舍可以嗨到晚上，从早上嗨到晚上，可以嗨到凌晨。那是什么使你现在把自己收起来了呢？工作吧，一些压力吧，一些各方面的东西会让我自己觉得不怎么舒服了。我现在状态蛮像我高中之前的。其实我的一个感情观大部分原因是因为我在大学之前的一些经历，在学校里面，我可以这么形容自己，就是在学校里面的一个角色偏孤僻，然后偏被人欺负的这么一个角色，就不是特别好的一个角色。到升大学之后，把自己打开之后，发现原来到大学的人已经不是当时在初中高中的时候那人的心态，就感觉已经有跟这些人已经脱轨了。一直到现在也保持了一种这样的一个感觉在。就是明白，就是好像跟他们比较疏离。以我有24岁的一个人去看待这样的事情的话，我觉得他应该经历蛮多，但是我还蛮空洞的。就会有一种不平衡。所以我想问一个终极问题问你啊，现在有2个女生给你选啊，一个是就是真的1家1室，会做饭，然后呢，但是她各方面无论是才能也不如你，长相也不如你，各方面都不如你，但是她真的很爱你，全心全意的崇拜你。另外一个呢是颜值也高过你，能力也高过你然后就是全面的强过你。那这个女生就等着你去追了，那个女生就等着来追你了。你会做怎么样的一个选择呢？按照我现在比较缺安全感的情况下，我会选择前者。因为后者其实说需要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去追求它，这个过程需要很漫长。但是我在一个没有安全感的情况下，我这一段恋情，我会愿意去选择前者，让我自己更安全感一点。但你有没有想过一个女生在家等你，给你做菜吃，照顾你的生活，她快乐吗？就你有没有想过这个癞蛤蟆快不快乐？如果是这样的一个女生的话，我希望她有一个比较稳定的一个工作，不是说特别好的一个收入了。就是你希望这个女生，虽然爱你，但是保持一定的独立性。对对对。你有没有就是这种感觉啊？因为我们聊了很多白天鹅和癞蛤蟆的这种话题啊，我觉得这是强弱之分。你觉得这种强弱之分在一起，会幸福吗？还是就是更加势均力敌的爱情更幸福？我是觉得都有自己的幸福感。因为之前我有想过说，会不会2个长得很好看的在一起是一件很不长久的事情。但是我其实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每个人的幸福感，不一定要长得好看，他的性格就是那样的，就是有些人觉得他长得好看一定会很花心，但其实不一定。很多丑男也很花心，所以说不一定是说2个人长得好看的就不幸福。我觉得他有他自己的一个生活的方式，他们的幸福的类型可能就是有点不太一样。对，更势均力敌的爱情可能是互相扶持的。对，然后不平衡的爱情可能更多是一方在照顾另一方，然后另一方在崇拜这一方。是。我其实觉得癞蛤蟆和白天鹅这2个词其实只是一个形容词，是一个词汇。真正来说的话，我觉得感情还是要看个人的性格，每一个人的一个生长的一个环境、家庭的因素，我觉得每个人性格还是不一样的。
所以今天很高兴跟你聊，就是这么多感情的话题，我觉得蛮走心的。我们不是最搞笑的一个聊天，但是我觉得是蛮走心、蛮多分享的一个聊天啊。有内容就好，我喜欢有内容的东西。对，那好，今天非常感谢跟你的聊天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邀请。我们的节目呢就到这里告一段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好的，我们要先自拍，再合影。啊！辛苦了，谢谢辛苦了，聊得很开心。我好喜欢，好喜欢你。我觉得聊得好开心。我拿还是你拿？你胳膊长。好嘞。今天是被叫姐姐最多的一天，平时我都被叫阿姨的。天，这么直接的，我是3个小时我都走了好吗？我管你打扮多么精心，我直接走人。他什么样子我都爱，你不用花那么长时间去精心打扮你，就是你素颜也可以，因为我比较喜欢那样的女生。你跟我约会，你竟然睡过了，你也太不重视我了吧你？那可能前一天晚上打游戏打多了呀。对啊，两者我都不太，两者你都不太接受，你怎么事儿那么多呢？我就事儿很多，我真的事儿很多。